呢，现在其实在南海这边也开始有一些动作了，中检双方一起来做大规模的军演，大家都出人，而且呢出力，包括了2艘中国军舰呢，说已经开到了柬埔寨的西哈努克港啊，可是呢，因为有传开来了，北京这边就担心，那会不会就转去他们先前最在意的泰国湾的云壤海军基地啊？甚至有没有可能扩大中国在南海的军事存在？因为先前他们就一直在问柬埔寨，这个基地你有没有给他用？好，柬埔寨说没有啦，他们那个时候有要帮我们盖一些设施，但是没有啦。好，可是现在美国好像还是蛮存疑，有没有中国的人员派驻在里头？这边有没有存有中国的武器跟中国的船舰？可是美国他自己在做什么？他去找所有的盟友来。先前我们讲到了德国，还有这个巡逻舰呢、巡防舰要来到南海这一边。现在新一个是南海，南海跟美国要荷兰跟美国要在南海军演，说要一起来维护印太的稳定航行自由。然后与此同时，也看到了菲律宾这边有新的加入了，因为印度也挺飞，说呢他们的舰队要在南海这边来做联合军演，同时要跟中国示威，借海制陆，钳制中国。突然之间，大家兄弟们，大阿哥、二阿哥通通回来了，然后日本、菲律宾当然是不会忘记他的。美日菲现在要做吕宋的经济走廊，开始进行首次的磋商了。那之后呢，他们的构想包括了帮他盖铁路啦，或者是你要建造港湾这一些，不用靠中国，我们来帮你。日本最近啊，其实因为呢，他们有议员来到台湾参加这个520，结果后来呢就被中国的驻日大使给痛批，说你们这个叫做把日本民众带进火坑，让林芳正非常的生气，直接呢要求要透过外交管道向中方提出强烈抗议，甚至还有议员呢说要把这个大使给赶出去。好，可问题来了，这个26、27，也就是下个星期即将要进行的是中日韩高峰会议，3国的领袖即将要会谈，有没有可能因为这一些纷纷扰扰而影响？这个是大家想问的。另一个势力是什么？是美国。美国已经跟日韩说，你们好好谈。地图摊开来看，刚刚讲的印度，我们讲的日韩，还有菲律宾跟台湾，整个就是把中国给包围起来。现在印度呢，他们讲了，我们军事实力大大增加。除了我们现在有航母之外，你要知道哦，我们的这个阵风飞机啊，是把歼20都吓坏了。他给你一个数字，他们这样讲，他们说在2020中印边境冲突爆发之后呢，中国这边加强了空军力量，现在呢，他们的阵风战机本来只有1台，现在变成4台，结果呢，中国就把歼20增加到20台，哇，那就变成空前的5-1，所以他就说了，你看他们5架才能够打我们1架，是这样的一个逻辑概念。印中其实大家知道在边境对峙蛮久的，而最新的一个动作是他们在这边修了一个坦克的维修设施，据说距离边境大概是25公里，所以呢是让中方这边蛮在意的。也因为这样子呢，大家就在讲了，中方有没有可能在近期会有更多的动作？而回过头想要请教亮哥的是，您怎么样来看？好，原因是在南海这边，中检现在是有一个比较大的军演，那美方非常在意。因为表面上柬埔寨的宪法是说，它不能够让外国来进驻基地嘛。对啊，然后他又一直用这个理由说，没有啦，这个不是中国的海军基地啦，啊。可是实际上就是中方有使用嘛，啊，我认为应该是真的啦，就是云壤基地应该是真的。那对中国大陆来讲，这个基地非常重要，为什么呢？因为你去看南海的位置啦，啊，就是你可以看到，如果它能够在使用云壤基地的话，这个导播可以拍一下这张图了，它就会构成一个三角形啊。这个你拉近一点，大家会比较看得到啊。就是它会构成一个看不到对，可以这样可以，它会拉成一个三角形啊，就是那它在那个南海的末段，越南那一段，还有到菲律宾那一段，它就变成可以从柬埔寨那一边过来军援呐，那就不用都是从海南岛那边下来，是。所以你说对它重不重要？当然很重要啊，时间距离会差很多，会差很多而且。中国大陆黄岩岛就是另外一个概念嘛，黄岩岛就是西沙、永暑礁跟黄岩岛又构成一个倒三角。如果这2个三角都让它构成了面
那南海的我们可以说中段跟下段，它就都有一个面这样的一个概念，不然基本上它目前就是点对点的概念。是，那点对点的概念就是西沙到南沙，那这样并没有构成一个面的一个战争的构面或战略的构面。所以我觉得它的布局确实如此，就是西沙、南沙，然后拉到马尼拉上面那个黄岩岛，构成一个倒三角，然后拉到云壤又构成一个正三角，那这样就构成南海的中段跟下段的整个战略的布局了。所以为什么美国会高度注意，这个是非常有道理的啦，就是美国为什么会盯着这里在看啊？那可是坦白讲，中国大陆当然它的重视程度就跟美国一样啊。而且中国大陆还要考虑另外一个问题啊，因为它从这个要去印度洋，它也要有补给站啊。是。那云壤又变成另外一个补给站，不然它要到印度洋，那还有更大的距离啊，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就是中美的博弈啦，这也没什么好讲啦，就是大家都玩真的啊，越来越像真的啊。那本来还会这边遮遮掩掩啊，说啊宪法规定不行啊，那没有错啦，他并没有卖给中国啊，中国也没有说直接跟你签一个进驻合约啊，对，可是事实上可能就是真的是他在用啊，那这个我认为类似的港口会越来越多，那中国大陆未来在南太平洋啦，比如说法国最近在那个南沙出事，南太平洋出事的那个 New Caledonia，那个我认为未来也有可能会有中法合用的军港。南太平洋啦，或者其他地方啦，我认为，因为美国在全世界有将近800个基地，中国只有一个，就东非的吉布地，对不对？那你去想一想，现在全世界最大的海运国家是谁啊？就是中国啊。那海运国家不需要护航吗？美国就是这样崛起的啊。事实上，我后来看了一个数字啊，二战刚结束的时候，美国占全世界海运的40%啊。美国啊，所以为什么它海军会这么发达？是，那你现在是倒过来的逻辑嘛？就是中国现在的造船业世界第一，对，海运的贸易世界第一。那你说它的海军总要有停泊港吧，补给港吧，后来就变成军港。我觉得这个海权的逻辑就是这样了。这个就是这个也很难说你怎么阻止这个现象发生，它就是必然的逻辑。就是到了一定程度，它就会出现。是，所以中美呢在海权上面，可能现在是下一波互相的较劲了。来请教一下吴老师，您怎么样来看？因为现在南海最近真的蛮多事在发生。这个日美菲就吕宋经济走廊开始达成磋商我想这个是蛮有趣的。这个他们讲的是有3条铁路啦，棉兰老岛铁路、苏比克到克拉克铁路，还有一个南线长途铁路菲律宾本来是找中国人盖。那后来中国人撤了，他们现在找日本还有美国，想要把这3条盖完，价值50亿美金啦。那这个是蛮有趣的是，过去一直以来都是我们讲到这个官方发展援助ODA 的时候通常是西方国家，像美日欧这些国家给这些发展中国家的时候，给的都是龟龟毛毛。他说我给你们，你们要发展你们经济，要去贪腐啊，要平均分配。那中国跟非洲，像南非或印度或者是巴西，就趁机进来就说。没问题，我们给你的 ODA 非常慷慨，没有任何条件，我们就给你。所以许多国家就去找中国拿这个所谓的 ODA， 可这次这反过来，为什么？其实中非关系一直都不好，我们知道这个南海的问题，那当然南海问题一有问题，中国本来在杜特地时代2018年就这3条铁路本来要投资50亿美金，说我们帮你盖铁路。那现在小马可上台之后，本来还想要挽回啦，但是北京后来说我们不要，我们停住，我们hold后来那这个事就不了了之。现在小马可是跑去找美国跟日本拿钱要来盖。其实坦白讲啦，我们有研究中国大陆的外交援助的时候，我们都知道，其实中国大陆外交援助它有它的目的性，它并不仅是给你，它有它的商业性。简单来讲，我们有听过以油换电，基本上洪都拉斯它盖这个水坝发电厂，就是希望它盖完之后用发电厂赚的利润，你要去把你的贷款还清啊。所以很多人就说中国大陆的 ODA 是什么债务坑、钱债，是不对的。你没有彻底了解中国大陆的外交援助，你不能说它是债务坑啊。他也希望你还钱，你要用你的孳息来还钱。如果你还不起，他们当然会撤啊。菲律宾同样的道理，今天中国大陆发现，这3条铁路我现在盖，有没有这个孳息？有没有可能你把这个你当初的钱我们要赚回来？
这是他们考量之一点。那当然，如果中国大陆有考量到说这个3条铁路可能不符合他们成本，再加上现在南海的这个所谓两边这个从这个我们讲的这个黄岩岛、铁线礁、仁爱礁一路这样上来哈，从一般的冲突慢慢进阶，可能会到军事冲突哦。那如果是这样子的时候，那中国大陆还会在那边盖铁路吗？没有了，不可能。那他们现在回去找美国人跟日本人要钱。那当然，拜登说，在我任内如果有可能，我们当然愿意。他就叫日本人你出钱，你出钱。不然日本人还要给他武器之外，还要帮他出钱盖铁路。我想日本人现在不是冤大头，对不对？岸田支持度现在有没有13%，我都不知道。你还要在菲律宾给那么多钱盖铁路，我觉得蛮拼的啦。好，到底有没有这个可能性呢？因为对于这个美国来说，拜登也不知道11月之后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啊。来请教一下李老师。这样子，这个所谓的李宋经济走廊，不管是答应铁路也好，答应基建也好，那我们把今天记下来，2024年5月22号，我们知道这个消息。那我们看什么时候，在我们有生之年，什么时候可以看到？就这么简单嘛。所有的这几年，美日尤其是美国答应的基建，他连国内都做不到啊。这种都是标准的画大饼啊，导致脑中画的饼啊，能够变成真的，还真的好几条了，是吧？所以大饼大家来画吧。第二个就是所有的国际政治博弈就有一个道理，实力原则。有实力，恭维都大声；没有实力，为什么柬埔寨不管他的宪法是怎么定嘛？很简单嘛，现在中柬的关系是什么关系嘛？OK， 那这个关系底下，他卖谁的账嘛？你可以看整个东南亚国家现在最大的特点，除了菲律宾在跳以外，其他没有人在跳嘛。那你说菲律宾在这里是要找朋友，或是要去孤立呢？是你要去抱那个几千公里远的美国呢，或者你要邻近的跟你有帮助的中国大陆，还有你的这一些东南亚国家的朋友呢？我想。这个呢，慢慢所有的人研究菲律宾政治人都有一个疑惑，到底马可仕有什么被拉在他美国人的手里上？不怎么会假席归还境？他选举的时候不是这样子嘛，选后也不是这个样子嘛，怎么过了这样的？去年1月还首访北京啊，对啊，所以他们破没有假席归还境，那一定是看的什么结果啊？不按那比赛嘛，那你看呢？那连续3个总统嘛，2个纨绔子弟嘛，这个克拉隆的儿子不是纨绔子弟吗？然后呢，阿基诺，然后这个不是纨绔子弟，那这个杜特地是草莽出身嘛，所以在处理问题事情上，这2个纨绔子弟跟草莽出身的人，显然对于菲律宾的发展是不一样的观点嘛。所以我们从这些等等看起来啊，就发现实力是一切发展的原则，没有实力，南海是美国的内海嘛。今天南海已经不能成为美国的内海，可是你推20年前看看，它的自由航行，那现在行东西搁在你秀南棒嘛，不你是干安怎？你唔敢目睭金金人上中啊？那现在是换美国看中国大陆在南海的建设，也是目睭金金人上中啊，只能叫啊，什么你也改变，因为这是一个现实。那其中最好玩的就是印度，哎呀，这个国家不讲一讲，就觉得人生不够快乐。它是全世界的钢铁洪流大军呢，就是坦克车最多的国家呢。那为什么他买那么多坦克车？你把地图拿起来看，它的前面跟中国是高山呢，那其他的都是山林子地。那个坦克车发挥作用是大平原作战呢，他要去打谁啊？中国大陆有钢铁洪流，那个俄罗斯有钢铁洪流是对的，不管是中俄之间过去有冲突也罢，或者是俄罗斯跟这个欧洲之间，那个是一个钢铁洪流的作战。那印度搞那么多坦克车干什么？只有一个道理，因为坦克车军演的时候啊，或者这个阅兵的时候，那可是壮观场面呐，轰轰轰轰轰，那有没有用？要用什么去？你可以打一个问号的。它航空母舰是有用的，因为当时这个战争的时候，在巴基斯坦战争的时候，它用航空母舰而让巴基斯坦分裂了，赢了是有用的。因为那么大的一个印度洋，有航空母舰对它是有用。那它旁边没有强国嘛，它唯一的强国是在中国大陆嘛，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它最好玩，它的军队最大的特点就8国联军嘛。所以你看他讲的这个阵容是法国的，因为他自己做的那个叫光辉战机啊，他们是不用的，
那光辉只能光辉一下，他不能用的，他不敢用的。那这个呢，他用这样的讲法，我也就认了嘛，因为他自己要阿 Q 爽快，有没有？那你有什么办法？你被气死了啊一流。所以这种国家把它当作不要轻视它，也不要看不起它，但是它才能提供很多笑话给你看。好，我们来看看呢，现在在美国又在发生什么事情？来，如果美国呢，当高盛拉警报的时候，可能很多投资人会在意了啊。原因是因为高盛现在说，美国的债务比啊，其实现在已经升到了危险的水平，预期未来利率会上升，有可能就会恶化了债务跟 GDP 的比率。那现在呢，他们所担心的是，债务对 GDP 的比率已经上升到19%，达到98%。那这呢，就有可能是二战之后的一个巅峰值，还在持续往前迈进。好，可是呢，耶伦去年的时候表示说不会啦，没什么好担心的啦。可是呢，现在在美国很多专家都在说，国债真的是很可怕。我们为了要维持刚刚我们讲的全球霸主那样的一个印象，我们每年的军费之高啊，他们特别提到了说，今年呢，他们军费的规模是9000亿美元。那债务增加就表示利息会更多，那就表示越来会付的钱会越多，然后会越加的沉重。他们就想问啦，现在你知道吗？他们的利息支出已经超过了国防预算，他们就想问，那债务是不是比国防更重要？我们是不是应该好好来理解一下，我们到底哪一个顺序会在前面呢？一直以来我们都知道，美国大家听到就是世界警察他们一定军事很厉害，可是现在呢，竟然有这样的消息，是胡塞武装。以前大家说胡塞武装不是都应该拿火箭弹在打吗？现在他们竟然可以击落美军的死神 MQ9 无人机，他们说5天击落2架，这个速度其实是蛮快的，也蛮准的。对此，美国国防部呢还没有做出回应。MQ9 一台3000万美元，这真的还是假的？大家就开始在想说，当年不是还蛮厉害的吗？那现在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呢？现在的美国对上的是谁？对上的对手是已经联合起来的中联3国。好，看到的是伊朗的新外长说呢，其实是美国官员的熟悉面孔，他的名叫卡尼，一直以来都是比较强硬派的人物。那目前呢，如果他来当外长的话，包括什么？包括敏感的核谈判等等的问题啊，看起来有可能不太好谈。所以呢，就会对于俄罗斯来说，是不是等同于是增加了一个盟友？好，最主要是莱西去世之后，大家都说嘛，莱西以前呢，普丁说是俄罗斯真正的朋友。那现在呢，如果说换了一个同样是强硬派的，也可能也跟这个普丁是比较好的话，那是不是有可能就会加速他们双方的结盟？还有包括了无人机，包括了火炮，包括了空对地弹药，这些都可以从伊朗这边直接拿到了。另一个中国，英国的防长现在讲法是说，中国其实也有提供武器，而且是直接向俄罗斯提供武器，就用在乌克兰的战争上面。这是他们防长说的，有掌握到相关的资料。但是耿爽这边的说法就是说呢，中方的呼吁是必须要在指责的同时，要好好的来厘清到底是不是有相关的证据。同时呢，他们也说，他们希望的是政治解决啊，还称我们没有也不会像美方一样刻意延长战事，从中渔利，甩锅推责。到目前为止，中俄因为呢，习近平、普丁2个人见面之后，大家觉得不但是联手，甚至是抱在一起了。甚至德语媒体的讲法是，他们现在也签署了战略性的文件，就是以美国为首，向美国为首的国际秩序来宣战。那下一步是什么？普京现在讲法就是往北走，很明确的，他说呢，是不是现在开始要动的是波罗的海，甚至还说是为了要给瑞典一个教训。而全球呢，在高北极呢最后的一块私人土地说待售，挪威这边的这个战略要地啊，现在有可能也会落到中俄的手中。原因是因为呢，现在挪威这边的一个部长就直接讲了，说这块地私人的，但是没有当局批准，不能卖，就是不能卖。而再往北走的话，那个北极这一块是非常重要的战略要地。那之后有可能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没人知道。因为中俄他们其实在联手的过程当中，对北极山庄的极圈等等往北走的一些开发，他们也是略有讨论的。请教一下亮哥，您怎么样来看？好，原因是因为高盛现在拉警报了，说美国的国债债务比的这个水平已经来到了危险水平了。
我这个国债的绝对数量还不是重点啦，重点是利息很高啦。对，那当然就是因为它去年暴力升息到5.5%啊。那事实上，美国就是利用俄乌战争造成了欧洲的地缘风险暴增嘛，然后还有北溪被炸，然后欧洲必须跟美国买天然气，欧洲的资金外流到美国，加上得到欧洲天然气的订单，是用这样撑住了去年的经济啊。那眼看就是这两个因素都会逐渐消失嘛。欧洲的天然气不可能老是跟美国买啦，贵得要死啊。那欧洲的经济那个俄乌战争早晚也会慢慢的淡化，所以他就要去面对自己的问题了，就是你利息那么高，你的国债已经超过34兆，所以才会说明年光是国债还息就相当于国防预算嘛。对，就是这种说法，这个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嘛。所以对美国它历来的优良传统就是再去制造别人的金融危机了那不然就是再看别的地方会不会再发生地缘政治风险那导致资金再外流到美国，或者是别人发生经济危机，他去割韭菜那如果这两招都不行那对不起，他一定要降息，他非降息不可可是降息呢，通货膨胀就来了。对，这就是一个两难。那通货膨胀不管了啦，反正就是看会严重到什么程度再说吧。不然基本上政府没钱了，为什么呢？因为他税入一年大概是5兆，拜登这个不负责任的总统，明年编了7.3兆的税出预算，就是这样美国有这种宝贝总统，没有办法所以他没有什么选择了。这个叶伦已经完全变成政客了所以他讲的话也不用听了就是实际上的状况就是这样。那美国必须面对了，但他未来他向来都是用这个转嫁，把危机转嫁到海外给别的国家，用这样来处理的啦。要么就战争的地缘风险，让别国的资金外流；要么就是金融危机，让别国的资金又转到美国，都是这样在处理的。那我认为这个恐怕已经到头了啦。因为他现在有一只最肥的韭菜最多的国家，他搞不动那个国家叫中国了那现在就是卡在这里，所以他现在就碰到他的金融危机了那这个问题坦白讲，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那至于伊朗莱西确实很重要，因为莱西是强硬派。对，坦白讲，伊朗跟中国之所以能够签出那个25年4000亿美元的合约，跟莱西是有关系的。然后伊朗决定把无人机供应给俄罗斯，介入俄乌战争，也跟他有关系。所以美国当然会重视这个因素了，就是谁会来接班。那接班之后会不会，伊朗跟中国、伊朗跟俄罗斯的目前这种准同盟的状态会不会发生变化了？这个真的还要观察了。那至于英国国防部长讲说中国有提供军援给俄罗斯，这个美国已经说没有了。美国已经出来讲话了所以我认为就是你没有证据就在那边瞎掰了，连美国都不认为那俄罗斯要进入波罗的海，是因为它波罗的海舰队现在被芬兰瑞典这些北约国家封住了所以它真的是这个坦白讲还没有证实啦。因为本来是传出说俄罗斯的波罗的海舰队要求重划地盘范围那这个当然引起了瑞典跟芬兰的恐慌嘛可是他不这样，他出不去，因为他现在就锁在芬兰湾里面那俄罗斯现在很惨黑海舰队被打残了2/3，然后波罗的海舰队又出不去，因为芬兰跟瑞典都加入北约所以他无论如何一定要有一个出去的空间所以他就连着那个卡里宁格勒，他要从那边划过来嘛。那这个一定会引起北欧跟俄罗斯的严重冲突了。现在方兴未艾。现在到底会是一个怎么样的发展原因是因为呢，俄乌战还没有完全的停歇。那当然，在北约这边呢，他们持续的还是会有一些动作。随着瑞典、芬兰加入了北约之后，情势跟以前都不太一样了。我们先接广告，等等回来继续来说。好，
好，我们刚刚讲到哈，其实现在呢，在美国他们的国债问题是蛮严重的，而他们最在意的其实还是中俄伊的联手。请教吴老师。是哦，这个中俄伊联手，这个也是西方世界把他们定义的、啊。他说他们邪恶轴心啊，对不对？那我们先看俄国跟伊朗好了，他们两边的确啦，我们看伊朗有卖给俄罗斯这个无人机嘛，这个见证者136啊。那当然，这个火炮啊，跟一些军事用品，普丁也讲了，伊朗的攻击对我们来讲是非常有用的。那到底是谁促成？我们讲的这个所谓的西方世界的文明的冲突啊，汉廷顿讲的还蛮，我觉得他以前讲的蛮正确的。当民主的一方大家巩固的时候，那你要对抗非民主的一方的时候，那大家就互相剑拔弩张了。那是很自然而然，你会把跟你不一样的人推在一起啊。不然 John Mearsheimer 为什么讲说，你俄战开打的时候，美国外交政策最大的错误就是把中国跟俄罗斯拉在一起。你把最强的两个人拉在一起，你不是笨吗？那我们再讲这个中俄好了。那当然，俄国的时候，伊朗我先讲，还没讲。俄罗斯、伊朗，它除了武器之外，商品交易额2022年成长了20%啊。简单讲就是，我们虽然军事上合作，经贸上往来也很密切，是它就是结盟往前走了嘛。那你说俄伊非常紧密，中俄也很紧密啊。各位观众朋友，我还有一个数据哈，美国布林肯去中国大陆北京的时候，你不要再去帮助俄罗斯哈。对。俄罗斯在受到制裁，有61%的制裁商品，中国大陆给他的。2023年，中俄的贸易值达到2400亿美元。俄国从中国进口大概1100亿美元，光2023年增加46%。所以整个画面看起来，俄国跟伊朗的经济互赖上涨，俄国跟中国经济互赖上涨，这代表什么？中俄伊三边光从经贸互赖上面就不断在加强了，你更不用讲军事，更不用讲未来往同盟接近啊。但我们现在讲什么联盟哈，太沉重，因为现在结盟是白纸黑字，那是非常严重的东西。因为你如果是防守同盟，一方被打，大家都要去。他们现在中国大陆用我们讲，我上礼拜有讲，战略伙伴，中俄从1996年的战略协作伙伴，到2012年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到这一次。普丁到哈尔滨跟习近平他们讲，深化全面战略，它是不断一直往上走的。所以中俄的战略伙伴关系跟一般中国大陆跟其他国家建的战略伙伴是不一样的，它是一个非常特别、具有同盟性质，我想准同盟性质的一个所谓战略伙伴关系。这一点，我想接下来我们要密切注意，就是北京是不是会打破他们老祖先讲的啦，不结盟、不称霸、不当头会不会往这个所谓结盟路上走？还要看的就是上合会SCO 这个整个特性来看。好，上合会确实像外长会开完之后呢，大家也要看看他们今年到底会做些什么样的一个决议。我们等等呢，先进广告，广告回来邀请李老师来帮我们做总结。好。节目最后邀请顺丰委员来帮我们总结。是一个日不敷出的美国，他的债务已经没有人想到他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南联盟的战争就是把刚刚成立的欧元来割韭菜。那这一次呢，又用俄乌战争，又用升息，结果还割不了。而且呢，本来说去年就要停了，有没有？然后说今年就要降了，对 ，Q1 就是没有降。然后现在告诉你可能要到年中，现在年中有时候没有了，可能要到年底，所以显然韭菜用战争、用升息都割不动了。现在大家成了一招有机会用抢的，不然怎么办呢？所以用抢的不有什么招了呢？抢的是什么意思啊？怎么抢？就我也不知道，就制造金融危机就是抢了。所以也就是说，他手上能够用到的正当合理的手段，他也这样。他制造金融危机，他自己本身都会遭到很大的伤害，因为全世界的金融中心就是在纽约嘛。然后全世界发现你跟你无伤的，而且你已经受伤的情况下，那至于俄罗斯啊，平常心讲，中俄是一个恩怨情仇多深的国家呀。打开历史来看，俄国跟中国那瞧起恩怨有没有？那就是绝对是怨多于恩。
家午安，我是陈燕莹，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接下来这1小时国内外大小事，要您听懂的话说给您听。现在介绍这1小时来宾，首先要介绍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以及前立委李顺峰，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政大外交系教授吴崇涵。主持人好，大家好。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到的是从今天早上呢，大家看到这个讯息开始，大家问在这一次发生了什么事情？好，在520赖清德的演讲之后，共军呢现在的讲法就是要在金马还有台海周边展开军演。您看看，包括了外岛呢，现在是6个大区块，取名呢是联合利剑2024A。好，这一次呢又加了一个 A， 大家问这个是不是真的？是因为520之后多出来的？那他们的东部战区的发言是说，就是对台独分裂势力的有力惩戒。在目前为止呢，他们甚至还有6种的越海杀器，里头呢有船，然后有炮弹，甚至呢还有飞机。说这一些呢，其实就是在这一次的演习当中的重点。也因为这一次呢，其实当然大陆出重手了，说是要制毒，所以呢马上在微博热搜上面前6名里面呢就散了3个。这是对岸对台所谓的军演第3次，第1次大家都记得是 Pelosi 来台之后被贴了狗皮膏药，第2次呢是所谓的蔡英文到美国见麦卡锡，2个人一起演讲。再来这一次就是520了，到底是不是真的是加码场次？目前还不得而知，说是不是真的是在常规计划之外之后再加上去的。好，但是呢，总统府这边因为很明确嘛，就是针对520的演讲而来，有回应了。他们的讲法就是有信心守护国家安全。好，同时呢，顾立雄也说他们会妥适因应，已成立应变中心，会随时呢跟他通报最新的一个状况。下午的时候，赖清德也来到了海军陆战队这边66旅这里，说呢这个旅是在守护首都的安全，他强调他们一定能够肩负起国人的信赖，还有相关的这个承诺。而另一个部分呢，则是看到了这一次呢，在大陆这边，他们也看到说有全新的突击运输行值20，可以快速的投送第1波的攻击。在这一些的事件看下来，大家看到是对岸一波波的在两岸在台海这边有一些加压的感觉，只是在外事上面。因为呢，我们就想问，如果是这样的加压，那我们会不会真的就是直接强力的反击、强力的反抗？最主要的原因是，奥地利前几天的新闻说不承认台湾的国际驾照，外交部马上就跟大家讲了，他不承认我们国际驾照，那我们也不承认他的国际驾照。那个呢，就是1对1，有来有往。那过往呢，也曾经出现过，当有人说，是不是入境古巴没有办法拿着台湾中华民国的护照进去的时候，后来当时的外交部的回应是什么？是说，我们现在要多方确认啊，还有多重的管道消息不一啊，回应相对的含蓄。以前蔡英文主政的时候是这样，现在赖清德主政的时候是这样，所以就有一个讲法，吴子嘉讲的，说赖清德会不会比蔡英文强硬100倍？他就直接讲了，他说呢，讲是讲蔡英文路线啦，但其实根本就是比蔡英文强硬100倍，还说了说是美国人直接给他的内容，不然很多呢，很少台湾会有人直接这样讲的，甚至说他是变成了美国的打手。那大家就在问啦，如果说呢，以色列、伊朗啊，他们都是有来有往的攻击，然后呢，在共军这一回的军演，那赖清德如果真的很强硬的话，他是不是真的也会回敬吗？或者会有同等报复吗？或者他会做一些什么样的动作呢？这个其实是后续在这一波的演习，看看对岸怎么出手之后，大家想知道的。毕竟呢，在他上任之后，大家一直在讲的是能不能够两岸之间可以和平。他之前不讲嘛，选举的时候说选他是最和平的，可是现在看到的就是什么？就是又被贴了一个狗皮膏药。请教亮哥怎么样来看？因为大陆对明毒暗毒还是有区别的啦。比如说陈水扁2000年就直言说，大陆的回应是听其言观其行。那蔡英文2016年的演说，大陆回应是未答完的试卷，所以基本上还在观察。那赖清德是他演说完第2天，王毅就表态了。对，王毅已经是中共中央对台小组的秘书长，那已经是3号人物了啦，仅次于习近平跟王沪宁嘛。王毅就立刻把赖清德定位为祖先的叛徒、民族的叛徒。
所以你想他已经上纲到这里了，怎么可能会没有反制措施？所以你说这个利剑2024A 为什么叫 A？ 表示今年不止一次了。就是他们有 B、C、D 的意思。当然啦、当然是这个意思啊。那你说这一个台湾老百姓没有感觉是啊，因为他并没有飞到你境内嘛，所以今天股票照涨啊。可是重点不是这个了，重点是不是百姓有没有感觉？是我们军方有没有感觉？你去问军方好不好啊？军方当然知道他这些动作的军事内涵呐、他的军事内涵就是，比如说接种，他就讲嘛，这个是一个全过程的，就是一个实战的演习，不是实战啊，就是他已经是战备，他不是军演了，他已经是一个战备的演练了，就是实际作战就是这样啊，那只是他没有发射了，可是呢，都已经就战斗位置了，包括对外岛的战斗位置，包括对台湾的战斗位置啊，比如说包括军舰。包括战斗机，这个你去问军方的人，他们就知道了啦。比如说，他没有进入临近海域24海里啊，可是他打的飞弹已经可以打到你了啊。那战斗机也是一样啊，他空对地的导弹已经可以打到你了啊。那我们军方知不知道？当然知道，而且他比上次佩洛西虽然表面上都是围台演习啦，可是事实上距离更近。而且你可以看到，对南台湾还有东部。做了更接近的，那他做了2个定位了，一个叫做能源封锁，还有一个叫逃亡封锁啊。事实上，我是觉得啦，这个能源封锁就意味着它这个是一个渐进的东西啦，就是它未来它就是渐进封锁，然后越来越有效的取它的范围来做封锁，然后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是一个运输浮臭之地嘛，那周边国家就会逐渐知道要避道而行啊，可是它不会一次到位，它会慢慢缩小到可运作有效封锁的范围了。那针对的就是天然气封锁啊，所以大家不要以为这个没事啊，这军方自己心知肚明啊。那另外一个，我用一个词叫做渐进麻痹了，你现在都没有感觉啊，今天股票照涨啊。我看本来涨80几点呢，后来收盘还有50几点嘛。对，你没有感觉嘛？可是事实上它已经就位了。这个你看过那个独立日那部电影吧 ？Independent Day， 飞碟不是飞到你上空吗？那哪一天就开始攻击了，就是这样啊。所以你不要以为没什么关系，那表示你完全不懂军事啊。它就是在就位，就战斗定位，那越来越准，越来越准。所以我说是渐进封锁，渐进麻痹了。所以如果民进党政府还跟老百姓说啊，这个没事啦，股票照涨啊，我们一点感觉都没有，对不对？明天照样啊，上街啊，没事啊，照样斗国民党啊，对不对？斗国民党最重要啊之类的啊。那你就请你去问一下你身边懂军事的人吧。我相信我们的国军啊，还有我们的军事专家。知道它的含义了所以就知道说，如果它步步进逼，它是渐进封锁的范围越来越精准，然后跟周边国家开始有默契那请问你真的面临天然气11天封锁，请问你的应对方案是什么？你要出来啊！赖清德你要告诉我啊！你人员被封锁你怎么办？请你提出方案吧我倒不觉得说他就要登岛作战不是啦可是呢，他就是就位，然后再等某一个变数出现，然后他可能就动手了那个变数就是，反正我们也没有办法算准赖清德要干嘛了因为他现在大概觉得他扛着台湾的十字架，扛着地球的任务嘛。他说台湾是民主的世界中心对不对？台湾是日不落国对不对？那你就做给我们看嘛就是反正。他就是我简单讲，我今天的直播我就说他是说哈了啦。他在就职演说表面上是只有讲维持现状，可是他对现状的定位完全不符合我们对宪法的认知嘛，所以他就是说哈了啦。那说哈之后会面对什么样的反制，
那今天只是第一天啦，就这样。好，今天只是第一天，如果之后真的有 A、B、C、D 的话，那确实政府你应该要告诉我们，你现在做了什么准备？除了军方之外，包括了经济，包括了民生，包括各个部会做了什么样的准备？请教盛峰老师，他们现在真的有想好吗？还是说就跟那个前黑熊学院院长讲的一样，沈伯洋他今天的讲法是说，共军来有可能是要针对我们这些在外面示威的群众啦。没事啦，那么紧张干什么？没事啦。那5兆跳对不对？股票照涨，9兆，军工业也涨蛮多的。这没事啦，安心得很。是的，请不要忘记，这个大概是到康奈尔，李登辉到康奈尔之后，96微弹危机之前，这所有的状况的最大公约数已经出现。你不要忘记，就是这个蔡英文就是未答完的问卷。那就我等你答完，有空间，是吧？听其言，观其行啊！你说完了，那我看看你要怎么做，这叫有空间。这一次呢是完全没空间。第一次就定调台独，那一定调了之后，那现在老共怎么去对他内部去做定调啊？然后对全国际社会做交代啊？因为他说台独他要怎么样子？不容许台独啊！台独要动手啊，那怎么样呢？那你谁要想到卡奈尔之后到96之前，一个最大的特点，那时候中国大陆我们把它叫做文攻啊，所有的定位，李登辉是什么？是民族来败类，要扫进这个历史的垃圾堆里，你还记得呗？也就是说，我开始用文字上做这样定位的时候，我必须做某些事情，做出来了，就是今年。可是呢，讲今年，各位一定要记住一点，今年一定是在一个模拟的场合上来进行今年。知识河做了一个台湾的这个建筑物来今年，我们的汉光演习就以这个宜兰立泽作为滩头，作为模拟今年。过去呢，大陆的登陆今年也在哪里？也在大陆找一些岛屿来做今年。这一次今年是在哪里？不是模拟地点呢，接着的今年不是模拟地段呢，是扎扎实实的台湾跟外岛。也就是说，人家的军队是围到了你生存的地方来了，你还跟我讲没事？这个今年是不是模拟？这个今年就是我随时可以把演习变成真正的行动。就我们以前当过兵，你都知道吗？这个演习视同作战嘛。对，那演习视同作战，我还在模拟地带嘛。我现在是在哪一个地带？是我即将要采取的目标的地点。好，这个时候他做了这些动作了。美国呢，当了96年的时候是把2艘航空母舰开过来的。现在呢，2024年，美国怎么样子发表声明，维护台海和平，不要片面改变现状。假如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很惨呢，因为我们已经是被围住了，被困住了，是我们自己的生存地方，而且以你做目标在做演习，然后轻描淡写吗？我希望这个不只是去问问军中的朋友，你只要脑筋想一想，从模拟地段到实际地点，这个要进行下来的会是什么呢？所以第二个我担心的，我们的国防部长刚换人，我们的安全系统也刚换人，但是我们面临的可能是几十年来最危机的一次你相信这些人吗？你相信顾立雄可以带领整个的国防军来保障台湾的安全吗？难道最后要交给黑熊部队来指挥啊？所以在这里大家必须要严肃的面对，那就是我再重申一次的告诉各位，他不是在模拟滩头，他也不是在模拟阵地，他就在我们生存的台湾，他把你围起来在做今年，而且这个今年摆明了随时可以化为行动，你觉得没事吗？我可能比较杞人忧天，我觉得有事请教一下吴老师。赖清德就职演说完之后，这个美国前国安会的这个委员
官员的杜如松 Rush Doshi 跟美国智库CFR 的研究员 David Sachs 他们写了一篇文章说，赖清德没有偏离蔡英文的路线哈，错啊，赖清德其实他就是演说，他花了很多时间他在对这个稿啊，为什么一定要把两岸互补隶属放在就职演说中讲？这是最大的差别。蔡英文有讲，他在国庆演说中讲啊，他没有在蔡英文在2016、2020年就职演说没有讲到两岸互不隶属啊。但是赖清德这是把在就职演说等于是定调，把所谓的两岸互不隶属当做他接下来的方针。他也讲过，其实赖清德讲过，台独的定义就是两岸互不隶属。如果你要在就职演说中讲，那代表说他在测试中共的底线在哪里。我们可以这样讲，他也是一个切香肠的战术啊。他一定有预料到说接下来会有烟火秀啊。我们其实在3、4月的时候我们就讲了，以赖清德的人设，他的台独的立场，他讲过前进白宫说，讲过这个所谓台，我是务实的台独工作者，大家那时候就知道他接下来会有所谓渐进式的台独。那大家就预料到说，如果他520演说够激进，就会有烟火秀。果不其然，烟火秀要来了。好，那如果这样，他把两岸互不隶属放进这个所谓的就职演说中，他的目的在哪里？其实我们要再看一个大的框架。其实大部分的学者我们在分析啦，在美国大选前啊，因为美国总统现在不知道是哪位，所以这个结构性框架下，两岸要发生大的冲突较不可能。但是我们在研究国际关系的时候，我们要看领导人的个性，还有他的所谓的偏好，还有我们讲他的这个所谓的个人的特质的时候是非常重要的。这一点也是在看他接下来做的行政作为的时候，我们会要怎么样去预测。赖清德那时候想要把他的台独意识在选举的时候压下来，让大家觉得他是往中间靠拢。其实我们那时候都看得出来，他只是想要把他往中间靠拢拉选票而已。他一直以来还是以他这所谓务实工作主义者放在心里面，不然他这次不会把这句话放进来。而且我们看了蔡英文的就职演说或者蔡英文的演讲都会称什么？称对岸、两岸。中共当局。这次赖清德讲什么？中国啊，完全台派的讲法，十足台派的讲法，就是冲煮。简单来讲，他就是要把这些事情拉出来讲给大家听。所以基本上大家说未来不容乐观啦，因为如果这次的演习编号是 A， 那 B、C、D、E、F 在哪里？如果这次他已经把这个军演的扩大到我们这个乌丘跟东引了，基本上就是我们上次我们讲的这个两岸的渔船事件之后，禁止水域的界限不见了啊，那未来他的演习会更具体化。那当然啦，刚才前面2位先生都讲了，如果是这样子，我们大家还是感觉到没有事，这就充分我们讲的叫纸老虎效应。在国际关系研究冲突上面有一种叫纸老虎效应，就是当别人说我不打你，大家就觉得你不打我，纸老虎 paper tiger 纸老虎。问题哪一天老虎真的来的时候呢？乌克战争就是这样子啊。乌克战争发生的时候，乌东的许多人民说，我们跟俄罗斯好朋友，为什么他们突然打我啊？对，这就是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领导人没有充分告诉人民未来战争的可能性就在前面。好，对于百姓来说，大家想知道的是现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而当局有没有充分的准备好，而且告诉人民正在发生什么事情。